恋爱可以不谈，但案子每天不能不看。卖鸵鸟肉，卖鸵鸟肉，30块钱1斤，50块钱2斤。2008年，云南晋城镇人流如织的大街上，一个瘦削的老头嗓音洪亮，一声高过一声的叫卖着。那些买稀奇的顾客时不时的叫住正在叫卖的老头，买上几斤鸵鸟肉，乐滋滋的回家了。此时的人们怎么也不会想到，他就是云南最可怕的食人狂魔，残忍杀害11人。然而，警方在他家发现了50多双鞋子，这表明受害者远远超过11人。他将尸体烹饪后进行食用，甚至还要将吃不完的撒上盐晾晒风干，做成腌肉，然后伪装成鸵鸟肉进行贩卖。他的生意一度相当火爆。案件侦破后，给无数人留下了阴影。那么，此人究竟是谁？最终结局如何呢？麦宝们准备好了吗？跟着老麦来探案，看谁都像嫌疑犯。2012年，酷热的5月炙烤着云南省昆明市晋城镇的每一条街道。而在这个看似平凡的时节里，突然，一个不寻常的摊位悄然间成为了镇上的热议焦点。摊位上，一位年逾50、面容慈祥的老人，正热情地向过往行人展示着他所谓的珍稀美味鸵鸟肉。他的话语中充满了对这份食材的自豪与热爱，描述其肉质肥美而不腻，口感细腻到仿佛能在舌尖上缓缓化开。加之亲民的价格与独家的烹饪秘方，瞬间点燃了人们探索未知美味的欲望。而摊主就是我们今天要讲的主角张永明。开张首日，张永明的摊位前便排起了长龙，人们纷纷涌来，渴望一尝这难得一见的鸵鸟肉。接下来的日子里，他的摊位几乎成了镇上不可或缺的风景线，食客们络绎不绝，对那独特的口感赞不绝口，称其肉质饱满，带有一丝难以言喻的微妙酸味，即便是炎炎夏日，也毫无油腻之感，成为了搭配美酒解馋充饥的绝佳选择。更有甚者，不惜重金大量采购，只为将其腌制为风干肉，长久保存这份独特的美味。然而，随着张永明生意的日益火爆，一个难以解开的谜团也逐渐浮现。尽管顾客们对鸵鸟肉赞不绝口，但当其他商贩试图模仿他的成功，引进正规鸵鸟肉销售时，却遭遇了前所未有的失败。顾客们纷纷表示，那些所谓的鸵鸟肉根本无法与张永明的相提并论，质疑之声四起，商家们困惑不已。直到2012年的某个时刻，突然，一个震惊世界的真相被揭开。那些曾经赞美过鸵鸟肉的人们无不感到恶心与震惊。原来，张永明所售的根本不是鸵鸟肉，而是用失踪年轻人的人肉冒充的。这一发现如同晴天霹雳，让当地菜市场的肉类销售陷入了长久的低谷，人们谈肉色变。回溯往昔，自2005年起，昆明市已有多达17名年轻人离奇失踪。这些案件虽被记录在案，却因缺乏直接线索而一直被忽视。警方大多将这些案件视为年轻人自行外出或遭遇不幸的普通事件，从未将张永明与这些失踪案联系起来。2012年，云南省昆明市晋宁区曾发生过一起失踪案，一名年纪仅有19岁的女生突然失踪，下落不明，无论是家人亦或是朋友都联系不上。根据已经公开的信息资料显示，这名女生名叫韩瑶，是一个在校大学生，还没有毕业。失踪前正在晋宁区的一处工地上负责勘探任务，也算是实习积累经验。根据工地上的人所说，事发当天，韩瑶曾前往工地上的项目办取资料，当时韩瑶的精神状态很正常，没有任何异样的情况不上。而这也是其他人最后一次看到这位女大学生韩瑶在完资料后便离开了项目办。但令人感到疑惑的是，她就好像是人间蒸发了一般，再也没有出现在工地上。家人、朋友通过各种方式都联系不上亲戚朋友以及工地上的工友们，感觉到情况不对，立刻联合起来进行大范围内的搜索，对工地周边的村镇进行了地毯式的搜查。然而更令人毛骨悚然的是，韩瑶的失踪居然一点踪迹都没有，无论是一路上的线索亦或是目击人员都没有出现，就仿佛在一瞬间消失了一般。经过他家人不懈的寻找与警方的努力，才终于让这一系列被遗忘的案件重新进入公众视野。在媒体与社会的广泛关注下，警方迅速行动，成立专案组深入调查。
随着调查的深入，所有线索逐渐汇聚，指向了张永明及其家中的冷藏库。可不查不知道，查了也不知道，警方最终在张永明的住所内发现了大量令人发指的人体组织及装饰用的人体纹身图案，而在冷库旁的一口深井中，更是藏有数十具白骨。经过鉴定，确认了其中11名受害者的身份。另外，当那触目惊心的50双鞋子被逐一发现，他们无声地揭露了一个骇人听闻的事实：受害人肯定不止11位，受害者的数量远超我们的想象。一个平日里看似憨厚老实的农民，背后竟隐藏着如此深重的罪行，令人不寒而栗。这扭曲的心灵背后，究竟隐藏着怎样的故事？或许一切都能从张永明那梦魇般的童年找到线索。在那个充斥着暴力与忽视的家庭里，张永明承受了太多本不应由他承受之重。母亲的冷漠与虐待，加之家中其他成员的暴力倾向，如同一张无形的网，将他紧紧束缚在绝望与孤独之中。他的心灵逐渐被仇恨与冷漠侵蚀，最终踏上了那条不归路。早年的那次未遂杀人，虽未让他彻底沉沦，却也让他与监狱结下了不解之缘。6个月的劳动改造本应是他重新做人的起点，却未能彻底洗净他心中的阴霾。出狱后，他变得更加孤僻，仿佛与世隔绝。1978年，命运的轮盘再次转动，张永明被调往瓦窑厂工作。在那里，他遇到了来自临汾的杨树荣。一次偶然的夜宵聚会，却成了杨树荣生命的终点。半个月后，那具赤裸的尸体在河边洞穴中被发现，惨不忍睹。警方的迅速介入，让张永明的罪行无所遁形。他坦白了一切，包括那令人发指的残忍手段，让所有人都为之震惊。村民们的恐惧与愤怒达到了顶点，他们要求法院严惩凶手，判处张永明死刑。然而，法律却给出了不同的裁决，给予了他一个改过自新的机会——死缓。这一决定让许多人感到不解与失望，但令人意想不到的是，张永明在监狱中似乎真的变了。他表现良好，甚至赢得了减刑的机会。1997年的夏天，他重获自由，回到了那个已变得陌生的家。19年的铁窗生涯让他失去了太多，亲人离世，兄弟姐妹各奔东西，只留下一片荒芜的田地。出狱后的张永明脸上总是挂着笑容，甚至主动帮助村民做家务。他的改变让所有人都感到欣慰，以为他真的已经洗心革面。然而，没有人注意到那双眼睛背后隐藏的恶魔从未真正离去。他清晰地记得每一个要求他死刑的村民的名字，复仇的火焰在他心中熊熊燃烧。他继续着自己的罪恶行径，手段之残忍令人发指。张永明将受害者的眼睛被浸泡在酒中，四肢被残忍地肢解成不可名状之物，甚至在当专门售卖肉类食品小贩期间，将杀死的人肉分解后，号称是从外面进来的鸵鸟肉，以至于后来人们得知真相后，许多人都直接吐了，甚至很长一段时间当地人民都不敢吃肉。由此可见阴影之大。从2008年到2012年，张永明在如此短暂的时间内居然连续谋害了11人，用最残忍的方式将受害者杀死，并且烹饪其肉进行食用，简直就是恶魔在世。2012年7月28日，昆明市法院对此案作出判决，张永明因犯故意杀人罪且情节极其恶劣，判处死刑。2013年1月，张永明被正式执行死刑。这起食人狂魔事件就此告一段落，成为了几代人心中挥之不去的梦魇。他被判处死刑的那一刻，所有人都松了一口气。老麦不禁感慨，有些人或许天生就带着恶的种子，但法律的天平永远不会倾斜。法不容情，正义终将得到伸张。这起案件不仅是对受害者及其家庭的沉痛打击，更是对社会道德与法律底线的极端挑战。它提醒我们，在追求生活便利与美好的同时，绝不能忽视对个体生命安全的尊重与保护。任何试图挑战这一底线的行为，都将受到法律的严惩。